月饼好黑，是不是白糖馅儿？白，嗯，白糖，好吃，吃两口腻了，吃腻了。哎呀，要枣泥儿的好了，再掰，白糖全没，满遍枣泥儿。枣泥儿的好吃。哎呀，南方有椰子馅儿，咱这边吃不着，恐怕吃不着椰子馅儿。再掰，嗯，椰子馅儿。你说的遍是，你信不信吧？你不信骂街啊！谢谢。哎，这叫什么月饼？十变的。十变的，对喽，哪有啊？就你们马家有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你这不刚说的吗？哎，对了，十变的月饼，定做。定做。哎，每人给这一人俩，还得十字来红，十字来白。荤月饼一斤，素月饼一斤，给鲜果供一糖，给我苹果，我桃，我石榴，我柿子，我杨梨，十斤的是沙果，十白梨，百里葡萄二斤，小枣一个，西瓜一把，鸡冠子花，三彩月宫马一位，高香一封，素辣一对，我要八斤半一个的河螃蟹，大个团旗，活的，肥呀，大圆旗呀，一包你弄一腿你就包饺子去吧，有那么大的螃蟹吗？定做的啊。不是定做的，定捞的。您哪儿捞去啊？河里有，马家河沟里，蛤蟆腰子跟骆驼那么大个儿。这是五节八节，这是。嗯，再有，腊八儿、二三祭灶、糖官祭灶，懂吗？懂。都得准备，全有。腊肉二三，糖官祭灶，熬腊八粥，米料全份，全拿走，连祭灶的。都走，每人呢给一斤呢江米，一斤黄米，一斤大麦米，四两零九米，半斤绿豆，半斤红豇豆，半斤小豆，一斤生栗子，二斤小枣，半斤核桃仁，四两冰花糖，二斤潮白糖，二两玫瑰，二两木须，二两青刺，二两红刺，二两葡萄干，二两桂圆肉，千张纸元宝蜡一份，一张烧灶，半斤南糖，一斤关东糖，五糖官，十糖饼，一盆炒豆，一个发面火烧爱心，一把草料，凉水，每人一杯，随便拿。太全了，太全了。这一年年终之际，焉能点点而已。过年了，年下好，君子遵道而行，则能折乎善矣，半途而废则立之不足矣。曾子曰，一羊也赶，俩羊也放。这都曾子的词儿，一羊也赶，俩羊也放，滚发木，掉发麻，就曾子。惹惹敲大锣，罗了缸卖仙浆，大爷不怕小八卦，这都曾子的。记这词儿啊。到年下，每人给蜜供，大蜜供五尺高，定做正明斋，定做的又酥脆不粘牙，大蜜供，口口香，桂花味儿，这大馋虫给你逗上来，啊，吃去吧，那大蜜供，每人一汤五碗。给鲜果供一汤，素供一汤，酥油月饼一汤，面线一汤，灶前小托子三碗，重送跟一对，给大双包一对，小双包一对，以上陈供六汤，供完二十八个，供花六汤，红石榴花五朵，祭财神羊肉一块，还有一把红头绳，一包年饭果，二不挂灯前一铺垫，五副春对，街门对，屋门对，佛前对，财神对，灶王对，福字横批斗幡，出门见喜，抬头见喜，五春条，两把胆子，一束藏香，一对薄烛，一灶王龛。十红灯花，十张白灯花，十张黄灯花，三张挂摊，池门对门神一张，家官一张，天地马一张，财神马一张，灶王马，通俗布肥匠一张，财帛方位单一本，献书一个，红喜灯，十道烧纸，十把麻筋，十个麻雷子，五二角，三个南边，一副高香，一副馅香，十盘盘香，香薄醋定，二两银子，二两爆火，十张胭脂上红棉，两盒土粉，一罐桂花油，二百斤白菜，二斤酸菜，十把菠菜，两捆韭菜，二斤胡萝卜，一捆香菜，二斤山药的水笋，十块香干，十块菜干，半斤海蜇。十鸡子，我松花，我鸭子，二斤黑黄酱，十两芝麻酱，半斤雪疙瘩，半斤咸胡萝卜，一包酱菜，四两卤虾，油一罐辣拌葱，一包花椒，一包大料，一包生面，一包红曲，五斤大八件，二百素元宵，还有一副扑克牌。你看这天开门挑费二十多亿。今早晨去卖个棉袄，吃豆腐脑。吃俩烤饼，我饭呢？您等会儿吧。您不是要开粥厂吗？打算这么说着，没发财呢。